老板，你在开车啊？没有，我在玩命关头。老板，你在看电视哦？没有，我在打羽球。老板，你在睡觉哦？我在 VWT 里高铁里面睡觉，不仅非常舒适，空间十分宽广，还有纱门还有我们的小电视，空间十分的宽广，应有尽有。老板，你在算钱哦？感谢你的付出。